而国内的疫情正处高峰阶段，花莲市立幼儿园为了让孩童能够尽早施打疫苗，提升保护力，7号上午特别进行了5岁以上儿童疫苗施打作业。而市长魏家贤一早也都到场关心小朋友们的施打情形，并且也准备了小点心来发送给施打完的孩子，同时也叮咛小朋友，如果有不舒服，要记得赶快的让老师或者爸爸妈妈知道。来，你先5、3秒就好了，深呼吸。虽然目前花莲市立幼儿园还是停课状态，但7号一早施打儿童疫苗的日子，不少家长还是带着小朋友到场，在给医生做完评估过后，依序进行施打。面对打针，小朋友难掩心中恐惧，但现场流畅的动线加上医护人员的熟练技巧，让小朋友都还来不及反应，就已经完成接种。好棒。你打针会害怕吗？不会。不会啊？那你刚刚打针会痛吗？不会。那你是什么感觉？有痛痛吗？没有。没有。没有。就可以提升他的保护力啦，然后对他也比较好一点。那你会担心疫苗的副作用？就在身边看着啊，看事办事。副作用就看因人而异啊，毕竟他还是要出来读书。不然整天关在家里怎么办？试打过程十分顺利，但还是有小朋友一看到针头就嚎啕大哭。市长魏家贤也特别到场，除了关心试打情况，也安抚小朋友的紧张情绪。这几天都要喝水，喝比较多一点点。好，喝很多很多。那我们希望在这波疫情真的非常严峻的情况之下，那家长陪同孩子一起来打疫苗，那除了可以稳定孩子的一个性情之外，也可以让孩子的疫苗施打情形能够顺利接种完成。那我们真的也希望这一波疫情结束之后，大家回归正常生活，每一个孩子都有一定的保护力跟抗体，那未来的生活能够慢慢的回到正常的轨道，那课程也能够持续的来进行，那不至于让孩子的学业中断。花莲市立幼儿园全校满5岁的中大班孩童共有206位，这次有119人报名施打，超过半数。而在7号真正完成接种的也有107名，施打率将近90%。在现场除了有县议员魏家燕提供随身瓶酒精，县议员吴东升也准备舒跑饮品，要分送给孩子及家长们，期盼疫情早日结束，小朋友也能平安健康回归校园。记者徐立勤，花莲市报道。